谢谢爸爸还有妈妈跟阿妈，就是把我养这么大，还有就是在电商打工。我想今天你应该也有来参加我的婚礼，然后我会在新的家庭里面好好的，就是把正面的能量带给新的家庭。然后也谢谢俊杰，然后以后我们要一起就是创造新的家庭，新的家庭就好，然后做好我该做的部分。对对对，但是就是谢谢你养育之恩，谢谢。亲爱的老婆，我们已经在一起5年4个月了，那我们在一起有很多美好的时光，也经过酸甜苦辣，那希望如今以后能够一起走下去，那希望能够一起白头偕老，一起直到永远。老婆我爱你。老公就是在今天给我一个很盛大的婚礼，那以后未来的日子我们要一起就是手牵手，然后一起创造新的生活，也希望很快我们就可以有自己的家庭，自己的小孩啊，希望大家同学可以很快就可以喝到满月酒了。那谢谢你们就是给我这么幸福美满的家庭，以后我也会继续努力创造更好的未来。老公我爱你。爸爸妈妈，谢谢你把家龙养这么大，那我会好好照顾他们，我会好好孝顺你们。对，那请你们放心，对，一定好好孝顺你们。